为什么在挥动鞭子的时候会发出啪啪的响声呢？如果在挥动的时候速度加快，就有一种放鞭炮的效果，当它挥动一下，甚至还可以听到2次响声。那么为什么会出现这种情况？我先告诉你答案吧。你看这辆飞行速度特别快的战斗机，其实原理跟这辆飞机是一样的。鞭子甩出去的能量会被快速传递到更尖细的末端，根据相对力的原理，质量越小，速度越快，所以末端的速度超过了鞭子原有速度的几百倍，这个速度已经突破音速，从而发出音爆声音。古代的鞭子也是用在惩罚奴隶，然而有些人玩鞭子也是纯属兴趣爱好，如果用更粗的鞭子打出来的声音更大，这个大兄弟就自己动手制作了一些比较硬的鞭子，所以它的威力也就更大，就连个大西瓜也可以轻松避开。当然它的技术也不仅于此，瓶盖上的灰尘也可以